你哪里不舒服啊，女儿？王心怡呀，你哪里不舒服啊？不知道。老师喘气都喘的不对劲是吧？喘不过来气啊。人家8点上班，咱们稍等一下，等人上班了，然后咱们就去，行吗？昨天晚上还吐了，就是晚上就是喘气也喘不过来，我听着，老是这么走，咱们走，要不咱们再去那个医院门口等着你，行吗？走吧，走，带我女儿去医院看看你。昨天晚上一直没睡好，因为晚上的话人家都关着门的，也没法去医院看看。再等到天亮，然后再带着我女儿去看看。昨天晚上还吐了，然后还睡觉的时候嗓门声音可大了，吱喽的响。现在我们到医院了，到医院去看看。现在给我闺女量个体温表，看看发不发烧。我们在这吃顿饭，然后一会儿化验报告就出来了。我们在这吃，我女儿一直在这里睡，身体还是不舒服。从镇医院我们又转到了县医院，我们到县医院了，再给我闺女看一看。镇上的医院说你去县医院再看看吧，这里不好看。我现在抱着我闺女，我们听见她的喘气的声音，听听，来听听，就是这个声音。现在跟我闺女输上液了，也输着氧，然后呢也不怎么闹了。古丽亚陪着我闺女在看手机。但是现在心跳还特别的快。现在又到晚上了，晚上又给我女儿做的雾化。在县医院我们也检查了，也化验了，人家大夫说现在这里输2天液，再观察观察，如果实在不行的话，怎么样？去市医院嘛，市医院毕竟看着好一点。怎么啦？今天一直在忙前忙后的照顾我女儿，所以说今天拍的视频有点乱。从中午输液一直输到了现在，希望我女儿快点好。